前，不管是单身或者是还没结婚之前，然后看到朋友放闪，你总会求他们两句，就说：“哎呦，够了没啊？也太闪瞎了什么。”然后现在一直在做这种事，其实有一点害羞，但是因为今天是我第一次参与就是戒指的设计，然后我觉得这个过程的幸福感是真的很想分享给大家，因为真的要亲自来体验过后，你才能感受到幸福的感觉。它是一个比较不是冷淡，说它冷淡过分，它比较冷静。对对对，因为它就是一个凡事可能也见过很多大风大浪，所以它就是凡事都很冷静。我觉得它应该会有惊喜，可是它会放在心里，但是它会非常感谢，因为这是我第一次送它戒指。当然是想着他，不然想别的男人吗？当然是想着他，因为这就是要送给他的啊，因为这是对戒嘛。当然就是我们婚后第一个就是情人节，然后我就觉得这个整个意义其实很非凡，因为第一个情人节，然后又是第一个对戒这样，所以他跟结婚的戒指是不一样的，所以我觉得我很想要做这件事情，然后来感谢他。但是我就是一个爱逗他笑的人，因为我是一个比较两个人相处，因为我是比较活泼的那一个，因为他就是我讲过他就比较冷静这样，然后反而是遇到比较像他这样很冷静啊，然后他比较憨厚，我觉得对，然后我反而会是喜欢逗他笑的那个，所以我们的生活是很欢乐的。开过节日，然后我们只有在比较大的，像是彼此的生日会而已，然后或者是过年的时候，就是真的比较传统的节日这样。所以我们一年当中最大的节日就是生日，但是刚刚好我这个月底呢，我生日就要到了，所以呢，其实虽然明天是七夕，我先送他了一个我觉得意义非凡的礼物，但是那就要看看他月底我的生日要怎么回报我了，这也是我的小心机。我没有施压，就是一切都是看心意，心意最重要。他送什么我都很开心。觉得是没有想过，但是如果能够浪漫的度过一晚，就是幸福。对啊，就是，但我真的没有想太多，因为就是新生命的到来，真的不是我能够说你来吧就来的。对，我觉得就是缘分，所以就一切随缘。我已经去看过两三次，对。不太敢说长得像爸爸还像妈妈，因为他一直在变化。第一次去看他的时候，我觉得长得非常像妈妈。第二次去看他的时候，就觉得怎么开始有点像爸爸？对，所以我不晓得他现在又变成怎样，因为婴儿嘛，都会一直在变化。但是我必须说，他真的是非常大气的。因为他就是躺在，就是因为我们现在还不能够触到他，除了妈妈本身自己之外，其他来宾都只是在，就是隔着玻璃窗看他，然后就一眼望去，有许多的小朋友躺在那，你就会发现他很有大将精神。我也不知道，可是爸爸的关系，因为爸爸本身是大老板，所以他的小孩本身就是有一种婴儿界的小老板的感觉。对。我每次看到别人的小孩，我都很，因为我很爱小孩，对，所以当然会想要，只是我不想要强求，我想要随便。好的，就是这是我第一次尝试客制化的饰品，然后从开始发想，然后到参与设计，最后拿到成品。我觉得 Kimono 给人的感觉一直都是很温暖的感觉，但是这一整个过程中，我觉得一定要亲自来体验，因为你会感觉，当
你为别人设计这个礼物的时候，你会真的感觉好像又重新谈了一次恋爱。我在整个客制化过程中，我就像又重新跟我先生谈了一次恋爱，然后到最后的设计图出来的时候，是我对他的感谢，感谢他一直来的照顾，以及婚后我心境上完全不同的感受，这样。所以我觉得，不管是谈恋爱中的情侣，或是结婚要结婚，或者是结婚后，我觉得如果你们想要给对方一个很特别的回忆跟经验的话，都非常欢迎来陪我们体验一下客制化的节庆。